各位朋友啊，大家午安了哈。我下午要来这个会场，经过这个高速公路中沙大桥的时候了哈，看啊，昨天我们朋友有去看了哈，我有查一下那个羊城的监测站资料哈，昨天最高的大概200多了哈。今天下午3点，旭光国小的 PM10 827。哇！那实际上今年呢哈，10月2号跟10月3号都破千 ，PM10 都破千了哈。去年9月开始，东北季风第一道东北季风来就900多，所以这几年的这个河川扬尘的问题，只有前年比较好，那一年这个水利署就说，这个河川这个扬尘整治有效果了哈。那包括那个水利署，包括环保署都，不予看好了哈，说是老天帮助，因为前年没有台风，去年跟今年有台风了哈，所以这个扬尘的问题就还是一样很严重啊。不过事实上我们肯定水利单位啊，这几年在观念上的确有一些进步啊，但是在做法上面事实上还有很大的落差了哈。那包括说刚才中水局在修那个时候集集南河堰盖了之后，地下水位没有明显的变化那这个部分根本就是显现说水利单位对于地层下陷的这个问题了没有了解嘛。如果水位没有变化，为什么地层还有下陷那表示说农民抽地下水也不会造成水位的变化嘛，因为你监测的结果就是这样那事实上我们从刚刚那些图来看，它的最低水位是持续在下降，只是说它高水位把它的平均又拉上去，我们都只看那个平均的部分那包括这个农业用水的问题也是这样的那我们知道云林彰化目前这个地层下陷的问题都很严重。那云林的话跟彰化一样它还有一个第二下陷中心那为什么会产生这个第二下陷中心呢？我们这几年就提出一个观点，就是集集南河堰造成的它阻碍了整个浊水溪冲积扇的地下水补助了所以目前下陷最快的都是这个土库园长跟这个彰化的20这一带每年都将近10公分的速度在下降那事实上包括经济部的中央地调所呢，它都质疑是这个集集南河堰是造成这个地层下陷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最主要是说，它把原来在浊水溪底下的这个浮流水地下河流呢，它把它阻断了所以让整个浮流水的这个情况就受到很大影响，包括西螺浮流水就消失了那水利前任的这个中水局局长田巧玲女士她质疑就说这个西螺浮流水怎么消失的，她也不知道事实上就是南河堰造成的那另外刚才张凤莲医师有提到很多这个冲刷的这个问题了那事实上冲刷也会造成这个地下水补助的这个不良因为它河床降低了地面水位跟地下水位的高差就会下降了所以它补助那事实上水利署它呈现出来的这些数据，地面水位虽然没有明显的变化但是水压的部分我们在怀疑事实上它上升的这个水压支撑地盘的这个力量在这几年是大大的减少那另外很重要就是枯水期的部分事实上丰水期的部分几乎是不会有影响关键在枯水期的部分所以我们观察到的枯水期的水位事实上是持续在下降的那最主要就是因为集集南河堰冬天已经没有水了它还要拦水给这个六轻来用。那我们最近一次的这个
六轻环评监督委员会又在讨论它的自筹水源的问题。那这个台塑他就两手一摊说没有办法，那就跟你说，海水淡化厂没有办法做，因为浊水溪出海口的那个浊度太高了，它没有办法做。很奇怪哈，那个国光石化一样要盖在浊水溪口，它还没有盖的时候，他都说海淡厂可以做啊，盖了之后他就你都没法了啊，他就不理你了哈。所以包括这个农业用尾水的再利用啊，一样啦哈，六轻它就一拖再拖啊，所以在枯水期的时候呢，有60%以上，甚至高达90%的农业用水呢，事实上都调拨给这个六轻了哈。它在枯水期的这个地下水补助呢，事实上啊是影响非常大啊。那我们现在对于湖山水库了哈，是蛮担忧的哈。那我们看这个是这几年了哈，在集集兰那边上下游它的浊水溪流量的一个情况了哈。我们看这个张云桥啊，张云大桥啊，张云大桥跟这个上游的玉峰桥哈，这个正好是然而堰的上下游了哈，它的流量呢有明显的变化。一般正常的河川，它的越下游的流量是越高的了哈。然后我们看这个张云桥跟更下游一点的西洲大桥，它的流量几乎是没有什么差别了哈。那这个部分就是说我们也很担忧了哈，因为目前我们去看像我们朋友专有去看了哈，南河堰下游到林内那一段，到张云桥这一段几乎是没有水，甚至有时候是断流的了哈。那张云桥底下才有一点点水，那个水都来自于清水溪，所以枯水期的部分，清水溪所扮演的角色就更重要。那湖山水库如果后年真的顺利开始拦水，我们预期了哈，未来这个张云地区的地层下陷会更加的严重，沙尘暴的问题一样会更加的严重啊。事实上，对于这个地面水设施对于这个地层下陷的这个效果了哈，水利单位在盖集集兰河堰的时候，他也信誓旦旦说，集集兰河堰盖完之后，可以有效的减缓地层下陷。但是他现在用了10几年之后，他的辩解是说，集集兰河堰对于地下水位没有明显的影响但是他也没有讲说对地层下陷没有帮助，他不敢讲事实上呢，从集集兰河堰的这个例子呢，我们已经看出来兰河堰水库对于防止地层下陷呢，是没有明显的影响。那这部分我们认为水利单位他心里也有底了，所以他这几年开始在规划那个浊水溪地下水补助的方案不过那个部分去年我们也去反对了因为它的规划非常的粗糙，那都把那个补助湖盖在那个河川的高滩地我们不认为那个有效果了费尽千辛万苦把那个水引到人工湖，又流回河川本流里面去了那事实上呢，非法水井的取缔呢，水利单位并没有认真去做了。我举一个例子这部分我们待会再讲就是附带提一下这个水利单位在盖这个湖山水库的时候特别是那个田巧林在当这个局长的时候他都一直讲说云林人很可怜，都喝地下水，然后就得癌症，得这个乌角病那我们就去调这个国民健康局的这个资料云林县得乌角病的病例只有3个，这3个里面，其中有2个是从嘉义县搬过来的。但是呢，全台湾水库盖最多的台南县，乌角病却是最多的。那我们可不可以去推论说盖水库会导致乌角病？
没有嘛，那跟自来水普及率有关系嘛。云林县过去有一个非常理想的小型分散化的自来水系统，它虽然是抽这个地下水当水源，但是它处理得非常好，所以它非常稳定。但是云林这几年开始就遇到停水了，因为越来越多的乡镇依赖集集兰河堰林内净水厂的这个供水，就遇到这个麻烦。而事实上呢，这个是浊水溪地下水的补助了善顶的部分才是一个关键善顶如果你这个甲级补助区以及补助区的这个水源不够的话，事实上它的含水层是没有办法这个有效的补助了那事实上我们也有去做一些田调了那个浊水溪的那个含水层它连通性非常好，有时候山边在下大雨，海边的那个水井就开始涌泉了那连通性非常好。那相对的，你把上游的地下水源把它截断了，地下水马上就呈现出一些影响那我们有去问那个沙尘暴的问题以前有沙尘暴，现在也有沙尘暴。那我们去问那个农民说有什么不一样他说古早的沙尘暴啦风飞沙啦拍了足痛，现在的风飞沙拍了袂痛有什么差别？以前刮起来的都是粗粒径的沙子，现在都是泥粉因为集集兰堰运作之后，它把粗粒径的这些沙石都拦在上游，下来剩下这些细泥所以东北季风来的时候它吹起来是 PM10 是 PM2.5这些对人体伤害更大的所以我们不认为这个建水库啦是一个很好的方法特别是之前猴山水库这个挡水墙出现86公分缺口的这个事情事实上我们非常的担忧啦到底那个86公分的缺口是什么来那事实上我们就觉得说水利署它没有去面对一个根源的问题工业局一直在放火。我举一个例子，那个前2年北港有一个公害纠纷是在那个沟罩里，它有小小的一个村庄，有7、8个这个皮革工厂。那因为抗争之后，这个县政府就勒令停工，用它是没有工厂登记的理由。但是我们去看的时候很奇怪，它居然有排放许可。那我就问环保局说，他为什么可以发排放许可？他说，他只要有领工业局的辅导证明，就可以发给他排放许可。北港是全云林地下水位最低的地方，是地层下陷，是地下水的管制区，但是工业局居然辅导这些高耗水的工厂到特定农业区的核心地区，你不知道它一定是打地下水起来吗？对。那最后这些工厂它就要申请复工，复工那些环保局好像要给他过，因为他的那个污染处理说他有改善了。结果是我去当黑脸，我就问他说：“你的水是从哪里来的？”他就不敢讲。打那个几百米的深井一天抽好几百公吨，好几千公吨。这个你不去管，斗六工业区污水厂常常溢流，为什么？那些合法的工厂，它还是偷收地下水对不对？所以这个部分是政府要去真正检讨而不是要整天在那边封农民的井那我们也看那个农委会的那个所谓的黄金廊道啦他说不要用水，那其中一个是什么？发展高经济价值的养牛产业。那不知道养牛要用更多的水吗？那个我现在问到了农渔业里面打井打最深的就是养牛的，它大概打
200多米到300米都是养牛的，所以我们事实上呢，能够有一些更兼具水利跟防灾功能的一些设施啦，但是我们现在呢却颠倒来使用了那林内净水厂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浊水溪的水根本不适合做公共给水的用途，硬要拿去给人喝那这些水本来要给农田喝的，不给这个农田喝，让农民去抽地下水那就会导致一个资源倒置的一个情况那这几年呢，云林、彰化也是一样稻米的产量是持续的在下降这对于整个台湾的粮食安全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警讯那事实上我们之前也质疑过这个前工业局长陈昭义问他说为什么要用这么便宜的水给这个六轻那就那个陈局长的这个理由是说，是我们拜托六轻用那个集集兰河的水因为集集兰河的水用不完那我不知道他是在唬烂还是讲的是真实的。如果是这样呢，就是说水利单位他为了盖这些设施而盖的之后再去找需求所以我们预期这个河川扬尘的这个问题呢，在湖山水库盖完之后，它会更加严重那个现在浊水溪下游很多的砂石的补充也来自于这个清水溪那预期未来这些都会被拦在统头兰河堰那这部分我们跳过去就不讲，就是海岸倒退的问题，在未来也会越来越严重这个在云林已经很明显的产生了这整个潮间带的消失对水患这个影响所以我们认为这个高耗水的工业它不断的在扩充但是它的自筹水源呢讲那么久却没有去做了那我们之前事实上提出很多这个小型的分散化的一些对环境比较友善的设施来取代这个集集兰河跟湖山水库包括在林内到西螺的河段设小型的兰河堰来提高水位，增加地下水补助的效率甚至这个中研院提出来的这个基体水路然后非法水井净化型的人工湖补助井人工湿地那更重要的是这个集水廊道，就是刚才张医师也有提到了类似二峰峻这样子的一个观念。那事实上这部分中鼎顾问他们之前在清水溪流域也有规划一个清水溪的集水廊道它的工程造价大概只需要50亿，但是它的这个供水量是湖山水库的2倍2倍，而且它可以有效的补助地下水。我相信水利署也有这方面的资料所以我们认为说水利单位对于这个地层下陷的问题呢，它把它过度的二元化，认为说地层下陷就是超抽地下水，那这个不要用地下水，改用地面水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事实上这个问题特别在浊水溪流域来讲，它并不是这样的因为地面水跟地下水呢，它是一体的两面那非法水井的问题呢，特别是违章的工厂的这部分呢，政府必须去面对大力的去取缔而不是拿那些不是造成地层下陷主要原因的这些农民来开刀了那我们认为这个建水库这个对于地层下陷防治并没有效果了，甚至会加剧了那我们也期待说水利单位对于地下水能够有一个更明智的看法就我们讲那个像这次的那个汤瑞台风在云林造成这么严重的水患事实上如果在潭美台风跟汤瑞台风这个中间可以尽量的抽取地下水起来用，地下含水层
多出一个涵容的空间，或许这个康瑞台风的水患可以减少一点啊。那就是说，我们用一种更全面的态度去看这个地下水的利用的问题呢，而不是一味的去排斥它了哈。我想这个部分包括地层下陷，包括河川扬尘，或是整体水资源能够有个更合理的利用。以上报告。